每一只蝴蝶都是从前一朵花的灵魂，回来要找寻它自己。生活最撩人心魄的是，你永远不知道在下一刻你会遇见哪个人，是偶然，是宿命，总之世界这么大，唯有你在不知不觉里闯进了我的心脏，温暖驱散开忧伤，洋洋洒洒铺满了一地金黄，就像现在我的内心心情激荡但又难以表达。感谢上帝恩赐，让你我相遇在人生最美的年华。牵起你的手，就想一起经历花开，经历花败，碧草青青花盛开，彩蝶双飞久徘徊，一次相逢便是一辈子的相爱，你我约定此情比金坚，所以一眼万年，只因为前世我们早已相见，早已相爱，早已注定今生解不开。